华横溢，是集词曲编曲制作演奏演唱策划导演于一身的全方位音乐人。他意识超前，从音乐到油画再到陶瓷，在艺术领域他的跨界之路可谓越走越宽。他从业30年，所创作演唱的歌曲一直被称为永恒的经典，他就是郭峰。好久不见面，曾经路边的小卖店，曾经牵手的小伙伴，好久不见面，难忘记忆总在浮现，我的好朋友是否在他乡安然无恙。好久不见面，人生短暂，匆匆聚散，好久不见面，相思万里，割舍不断，埋藏心间。曾经离别的火车站，曾经奋斗的好伙伴，好久不见面，难忘岁月总在眼前，我的好朋友是否在他乡展翅翱翔。今天郭峰带着好久不见面，其实我跟大家一样也特别的有感触啊，因为我跟郭峰也是多年的好朋友，我跟郭峰也是除了在台里录节目，平常也都是很少见面，所以那天我记得这首歌第一次跟大家见面呢，就是好久不见面这首歌是在2016年的新年的跨年晚会上，记得吗？对，当时现场的每一个观众朋友听了都非常的有感触，这首歌曲好像应该是写给朋友之间，大家对写给朋友之间的。现在工作都特别忙，啊，而且是很多时候大家都是几年都不见面，其实人生短暂，来去匆匆，对，啊，其实是相聚，并不是，就是很奢侈的事情，只要我们大家稍微有这样的心情，也许有一天我们有更多的见面的机会。我希望大家能够在这个有空的时候，多和朋友去相聚，去珍惜我们身边的每一份情感和真情。说得太好了。是的，其实我相信今天郭峰来到我们这音乐人生的舞台上，你看他依然的这么有劲儿，我几十年前认识你就这么有劲儿，我也觉得，哎，不会吧。就是永远的那么饱含热情。1986年正值世界和平年，内心一团火热的年轻人郭峰决定做一件在中国历史上绝无仅有的事，他要举办一个百名歌星的演唱会，献给世界和平年。
1986年五月里的一天，首都体育馆座无虚席，被一盆盆鲜花围绕，由一幅幅水粉画映衬的舞台，构成了当时最时髦的演出现场。在这种氛围中，百余名歌星共同唱响了《让世界充满爱》。他们的这一举动，打破了中国流行音乐的寂静，开创了群星合唱的先河，让世界充满爱也成为无数听众心目中的经典。这些都是你的创意吗？包括请100位歌星一起来唱？不是我一个人完成的。当时主要是我当时在东方歌舞团。对。所以这件事创作是我自己发起的。但是最后的完成还是要感谢已经去世的王坤老师。王坤老师。对，因为当时是王坤老师是东方歌舞团的团长，他对流行音乐的这个支持和这个扶持，这个是一直都是属于我觉得在中国应该说是没有人像他这样的热爱，在那个时代热爱流行音乐，支持流行音乐，所以给了我们很大的空间。轻轻地捧着你还没有公益这两个字，大家完全是属于自发，就觉得很有意义哈，让世界充满爱这么大一个主题，唱得大家热血沸腾。对，也是第一次有这么多的流行歌手在一起。我记得当时是不允许3个流行歌手同台，但是喜欢的人很多，所以那一天有这么多的100位歌手聚集在一起的时候，很多人都很感动，很多人都流泪，觉得啊，终于有一天我们能够来证明流行音乐它的魅力和它的力量。所以我觉得这首歌曲的的确确是给我们的这一代的不仅是我，还有我们身边的很多，还有曾经受过这首歌曲影响的这一代人，给予他们的一种精神，给予他们的一种不一样的人生体会。让世界充满爱，不仅在流行音乐的历史上留下了令人难忘的一笔，它同时也开创了中国公益歌曲的先河。而郭峰从此在公益这条路上一走就是30年。1999年，为迎接澳门回归，组织群星演唱原创歌曲《怀抱》。2000年，创作深奥歌曲《实现梦想》。2001年，为第21届世界大学生运动会创作主题歌《We Are Friends》。2015年，被国家禁毒办授予“禁毒大使”称号，并创作禁毒歌曲《生命》等等。在很多大型的公益活动中都可以看到郭峰的身影。那我也是在所有的这么多年哈，一直参加了很多很多的这个大型活动的这个主题歌的创作，也比如说环境保护年的时候，还有保护动物的时候，也保护非典，亚运会、奥运会、冬运会，完了以后还有我们的大运会啊，包括这些等等等等。我觉得一直到最近的就是冬运会，是那个冬奥会，包括香港回归、澳门回归，所有的重大的事件的时候，那我自己都会
有这样的创作的作品，也基本上都是在这些活动当中也担任很重要的角色。也希望能够说，去年还有一首比较大的，就是为禁毒所创作的一首叫《生命》，也是集中了100位歌手。所以我是比较，觉得我们每一个人对社会都有一份责任，我们需要用我们仅有的我们的力量啊，让音乐来连接更多人的心情，来连接更多人的力量，能够来扩散和传播这样的心中的一种大爱。我觉得社会需要这样的大爱。生命在挥舞伤悲，不要让生命再失去遗憾，孤独黑夜的前方还有曙光，把生命的天空照亮，不要让生命再凋谢飘落，不要让生命再破碎荒芜，冰冷寒冬的世界还有阳光，把生命的希望点亮，勇敢向前走，生命在心中，狂风暴雨依旧，有梦在，奇迹会出现。1962年，郭峰出生在成都一个音乐世家。父亲是著名的军旅作曲家郭科慧。郭峰出生的那一年，他的父亲创作出了《毛主席派人来》这一家喻户晓的作品。由于受到父亲的影响，郭峰3岁就开始学习钢琴，而且展现出了过人的音乐天赋。13岁考入艺术学校钢琴系，14岁便发表了第一首创作歌曲《月光》，18岁毕业留校任教，而且成为中国音乐家学会中最年轻的会员。然而，为了追求心中的音乐理想，1983年，郭峰放弃了平稳的教学生活，独自一人从成都来到北京，开始了艰苦的北漂生活。开始来到北京也算是无名小卒了。这个是当时很苦，那个时候没吃没住，主要是住的地方很困难，所以那个时候就很长一段时间我是去到天津，在天津的这个电视台有个录音棚，我在那个地方呢，就是给他们打杂活，就是每天给他们弹钢琴呐、给他们编曲啊。换取什么呢？就是也不给钱，换取就是可以住在录音棚，就是白天就工作，晚上没有人的时候，你就把铺盖卷打开，你就可以在那儿休息。所以差不多过了有8-9个月的这样的生活，就是很苦，就是能够有一碗有一顿饭吃，完了以后有一个地方住，稍微稳定一下。其实这种感觉我觉得不是我一个人，其实所有的从外地来的，如果家不在北京，在过去的前几年，我相信都是非常艰苦，非常艰辛的。每个人都有一段辛酸史。没错，一直到后来成名了，你觉得包括你写的这些成名，让你成名的这些作品，改变了你的生活。对。那么，究竟是改变了你生活当中了什么呢？其实很重要的是一种，我觉得是更多的是一种自信，你会再往前走。那个时候刚刚开始的时候更是需要，所以我觉得当时的让事业充满爱的成功
更重要的是给我了一份自信，嗯，啊，一份可以往下走，可以认真的去做这件事业的一个信心。嗯嗯，我觉得那个很关键，很关键。谢谢郭峰，说的真是太好了。你刚才说希望大家在听到你作品的时候能够感受到这份爱，感受到这份快乐。那么接下来我们就想听你的歌曲。我想这30年来郭峰写的作品真的是太多太多了，我们就把郭峰的作品来一个串烧好吗？我的心永远永远属于你，我不能永远属于你，我的爱你在哪里？真切切爱过这一回，无论纵兵千山和万水，和你白头偕老永相随，为你甘心生愿不一生，风风雨雨艰险去共存，陪你走过一程又一程，后悔有你有我，这世界不除了对音乐的热爱，郭峰从小就喜欢画画，再加上受到专业学习绘画的哥哥的影响，郭峰一直对绘画保持着热情和追求。早在80年代，郭峰游学日本期间，他就创作过大量的美术作品。2011年，敢为人先的郭峰又做出了一件让人们不可思议的事情。10月21日，以郭峰色块为主题的跨界艺术展在北京中华世纪坛拉开帷幕。展览展出了郭峰以色块为创作技法的个人油画作品。艺术展最特别的是，郭峰为展出的每一幅油画作品都创作了专属的钢琴音乐，让观众在欣赏油画的同时也可以倾听郭峰在每一幅作品中心灵的涌动和呼唤。一直想创造一个概念，就是能听的话，能看的音乐。其实音乐是可以看的，画也是可以听的。因为画，我们一直觉得，一直认为画它是一个固体的音乐，其实音乐是个流动的画面。其实这两个音画音画，其实是它有很深的一个关系。我们在听音乐的时候，有的时候就会想到真的很多很多的画面，在看画的时候，也许有很多很多的音乐会出现在我们的旋律出现在我们心里面，只是我把这两个结合在一起。所以那个展览的时候呢，我觉得很有意思，就把每一幅画我都给它弹上钢琴，弹上这幅画的专属的音乐。所以在展览的时候，大家会听我的这个画，有一个播放器，每一幅画都有一个播放器，大家会听到我的音乐，看到我的画，所以是一个立体的，又是一个听觉的享受，又是一个视觉的享受。所以那个时候做出来第一个这样的叫能听的画。关于陶瓷，近几年郭峰在跨界的路上可谓越走越宽。在油画巡展之后，郭峰
又玩起了陶瓷，用了近四年的时间与老艺人交流、学习、创作、实验。郭峰最终成功地烧制完成了四角落地的瓷马，一改中国传统陶瓷马有底板支撑的制作工艺。虽然它们形态一致，但色彩各不相同，均由郭峰独立完成，而且每一匹马都以宋瓷的瓷牌名命名，将古老与现代、艺术与生活完美的结合在一起。我一直就是非常非常喜欢陶瓷，因为我觉得陶瓷很神奇，从一个泥变成瓷，经过高温，它从一个完全的没有形态的一个大家都觉得很普通的这样的一个土地变成了一个艺术品。嗯，我觉得这个本身对我来说就是非常大的诱惑，非常大的这种魅力。为什么会是马呢？因为我觉得马，第一个它很通人性，嗯，第二个马在中国有中国的马文化，在西方也有西方的马文化。其实是只有马是中西方都是认可的一个非常和人类接近的、最接近的一种动物，而且也是最欣赏的，在艺术品当中最欣赏的动物的这样的一个形态。嗯，啊，所以就想到要做这么一个马，啊，那当时就是也是一个异想天开，做这个马呢也是所有的陶瓷马。我们所看到的唐三彩、过这些过去的这些马，它下面都有一个底板，是不是都有个支撑？因为经过的1300度的烧制以后，它都会从泥变成瓷的时候都会有这个收缩。嗯，所以过去的所有的陶瓷马都为了找这个平衡都会有那个底板。嗯，那我这个陶瓷马最特别的就是把那个底板给去掉了，完了以后烧出来以后，这四个角是可以平行的放在桌面上。也因为这样的一个造型，这样一个全新的一个概念，那我也是根据一个过去有个郎世宁有一个百骏图，对，当时是100个马的造型，那我呢是创作了一个100个陶瓷在他们身上面有不同的图案，设计了100种图案，我叫新百骏图。刚才我们看了郭峰有这么多的才华啊，除了音乐之外，还能够在绘画领域，在这个陶瓷领域有这么宽的这个拓展，我觉得可能很多你的歌迷就会担心了，说这个郭峰会不会从此就在歌坛上消失啊？没有，其实是，刚才我也说过，其实是艺术是相通的，音乐是我的主体，嗯，所有的感觉，其他的感觉也是来源于我的音乐，嗯，我相信在音乐当中，我更能够把握，嗯，那我也希望能够我的音乐的感觉去带动我其他的艺术。我希望做一件事情，那就让它有一些让大家能够去回味，让大家能够去觉得，哎呀，这件事情他做的时候，哎，还是挺有意思的，嗯，我希望是给大家一种另外的一种新的一种，这个算是一种新的感觉吧。那么在接下来，在音乐创作你属于你的这个最大的这个领域当中哈，你有一个什么样的详细的计划吗？嗯，现在目前今年会第一个会出版我的新的专辑。我想另外一个计划，我相信大家会更直接一些，嗯，那我将会在每两个月哈，我会每两个月推出来一首歌曲，每两个月推出来一首歌曲。每两个月啊，对，我想的话今年一年，嗯，12个月，至少是6首歌曲，嗯，我相信大家会不断的听到我的新歌。那么就特别想问问郭峰，嗯，就在你的整个音乐的道路上的成长的道路上，你就没有过沮丧吗？你就没有过觉得，哎呦，这个事儿我怎么就这么难呢？有吗？肯定有。其实大家所看到的只是我们风光的一面，其实
其实是痛苦那一面，就是大家也不好意思说。第二个呢，我觉得也没有值得说，因为大家要看你的就是好的方面，啊。在前段时间一首新的 MV， 嗯，那我很希望我能够自己去完成这首歌曲。那我每天我会跑到那边去，跟摄影师一样的，你要去，不管是高低，哈，就是所有的你事情跟那个正常的一样的你要去做。所以我是想，这个已经习惯了，因为我觉得一个好的东西，你一定要付出，你的获得好的部分，就要有付出，这个是毫无疑问的。这种付出你是无法去表现，所以每一个人都一样。我相信大家所看到越辉煌的、越有成就的人，他的付出一定是比我们常人要付出的是多很多很多倍。所以我相信每个人都有痛苦的时候，每个人都有这种失败的这个挫败感。其实在这个时候，我觉得更重要的是要想你的未来。其实人活在社会，到底什么是意义？其实人活在社会，活在人间的最大的意义就是有希望。如果你有希望，你就会每天会朝着那个希望不断的去努力，你就会过得很充实。所有的挫败感，所有的失败感，那个又算什么呢？今天我觉得郭峰在这里带给了我们很多很多的正能量哈，就告诉我们不要惧怕困难，不要害怕沮丧。我们只要认定了心中这样的一个目标，我们就会有不断向上努力的这样的一股能量。我们坚持到底，就一定会胜利。在这里也把最美好的祝福送给郭峰，我们也希望郭峰能够不断地带给我们大家更多的惊喜，更多好听的歌曲。谢谢。千万不要浪费了你的才华。我们也希望祝福郭峰能够梦想成真。谢谢。那么在我们今天节目的最后呢，还有一个小小的要求，再给我们大伙唱首你的新歌吧。对，新歌吧。啊，唱哪首歌呢？啊，就是好听的歌，幸福的歌。啊。叫最新的。嗯。一首专门为，婚礼所创作的一首歌曲，叫《今天你就要做我新娘》。我要给你幸福天长。